香柳低笑出声，引来小妖一个怒视。香柳立即手握拳放到嘴边，嘟唇求饶。小妖一个没忍住，扑哧笑了出来。香柳双手环住小妖纤细的腰肢，将她拥到怀里，低头凝视小妖充满笑意的眼睛，嗓音低沉又充满磁性：“既然夫人笑了，那是不是可以原谅为夫刚才小小的过错？”小妖的脸雾时间红透。 眼睛慌乱的瞥向一边，咬唇紧张说道：“谁是你夫人？”看着如此青涩害羞的小妖，香流只感觉心在一阵阵悸动，忍不住一手抬起小妖的下巴，就将他的唇封住，流连片刻，才不舍得从他诱人的红唇上挪开，充满诱惑的嗓音低声道：“那我以整个大海作为聘礼，现在娶你可好？”现在，小妖诧异，蓦地瞪大眼睛。 一脸难以置信，他说的秘密就是他。小妖只感觉心脏砰砰乱跳，就快要从胸腔中跳出一般，浑身上下的血液瞬间都涌向大脑，让人眩晕悸动。我知道这场婚礼可能有点仓促，委屈了你，既没有三媒六聘，也没有亲朋好友和长辈的见证和祝福，但我不想让你等，我也不想等。你知道的，我什么都没有，大海是我唯一的家当。 所以我只能以整个大海作为聘礼，求娶你。相柳此刻的眼眸清澈干净，爱意满满，却隐隐透出一丝不自信。如果你觉得太过寒酸，那你以整个大海作为聘礼，那是不是我以后就可以在海里为所欲为了？香柳的话未说完，小妖就笑着打断：“那是自然，连我都要听娘子的话，何况其他海妖？”香柳紧紧握住小妖的手。 拇指不断轻抚她嫩滑的手背，那以大海作为我的聘礼，我还赚了呢。小夭扬起灿烂的笑，香柳的眉眼瞬间弯起，染上激动的笑意。小夭，你答应了？小夭注视着香柳温柔炙热、充满绵绵情意的眼神，小夭只感觉自己像喝醉了似的，迷迷糊糊的轻声嗯了一声。顷刻之间，海底荧光更甚，蓝鲸齐鸣。 像是庆贺妖王迎娶妖后，两个美艳的女鲛人摇动尾巴游来，将一袭红色鲛纱缓缓披到小妖身上。鲛纱一上身，即刻将小妖身上的白纱裙染红，像是新娘的喜服。小妖还没反应过来，香柳也被男鲛人披上了红纱，一身绿衣也褪成鲜艳的红。香柳将唇轻轻印到他的额头，小妖的假面骤然褪去。 显露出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的容颜，绯红的桃花印记散发着红色的荧光。本就绝美的容颜，因着此刻羞红了脸，更增添了一抹风情与诱惑。灵力一扫，小妖原本随意簪上的头发也瞬间变成发髻，戴上了华丽的珍珠凤冠。香柳慢慢松开唇，一方清透的缀着米粒南珠的红色鲛纱喜帕从空中缓缓降落。 盖到小夭头上，小夭唇角微扬，莞尔一笑，垂下眼睑，长长的睫毛遮住了璀璨含羞的眸光，直到她只能透过鲛纱喜帕看到像柳俊美无愁的轮廓。小夭虽然已经成过几次亲，走过几次婚礼的流程，可是却没有任何一次让她像现在这样期待、悸动、紧张，甚至害怕。害怕只是一场美丽的梦，如果是梦。 那他宁愿一辈子在这个梦里，永远不要醒过来。香柳的手穿过小腰膝弯下，将他拦腰抱起，稳稳地立在文瑶鱼背上。文睡鱼在鲛人的歌声中驮着二人，扇动着巨大的蝶翅，缓缓驶向海底的最深处。文瑶鱼游得很慢，但一阵翅也能跃至数十里。恍惚间，文瑶鱼已经停在了一个巨大的白色海贝壳前。 大海贝望着眼前的海贝，小妖讶异道：“贴君不是说香柳的海贝已经被他融进瑶池了吗？那这个海贝会是谁的呢？”小妖乍看还以为是香柳从前的海贝，可是仔细一看，又有很多差别。不仅比之前的更大，也更漂亮。白色海贝壳就像一座巨大的宫殿，足够容纳数十人。卷起的边角犹如海浪，线条流畅。 贝壳漂亮的纹路里嵌着一颗颗雪白的珍珠，看起来异常奢华。海贝中间放着一张巨大的玳瑁床榻，被白色的轻纱软帐拢着，躺上去定会非常舒服。小妖心想：你不是说想要我的海贝吗？之前的海贝被我毁了，这个海贝是我这两日回海底，结合一众妖族为我们用万年珠蚌打造的。像柳勾唇，眼里溢满爱意。 想起那天小妖坐到他身边跟他要贝壳房的样子，他心里就如同吃了蜜糖一般。小妖大概还不知道，在海里女鲛人跟男鲛人索要贝壳房意味着什么。那天你小妖脸刷的就红了，香柳笑着戏谑，轻声细语，我都听到了。小妖羞得埋下头，还好此刻被鲛纱喜帕盖着，别人才没看到他已经烧红的脸。 香柳轻柔地放下小妖，牵着她的手，在众海妖的簇拥注视下，缓缓从文瑶鱼的背上踏进海贝。小妖一袭宛如天边流霞的嫁衣，外罩着极柔极薄的绯红色鲛纱，缀着米粒儿似的南珠鲛纱喜帕遮了她绝世容颜，若隐若现。蓝腰树以流云纱绣凤凰腰带，恰到好处地勾勒出她玲珑巧致的身材。漫步行走间。 裙摆随着水波轻轻起伏，美到令人窒息。香柳飞红，交纱外罩下是一身正红细花纹底锦服，大片桃花暗纹在荧光下若隐若现。紫玉金冠将头发高高的碎在脑后，长身玉立，如雕刻般的五官俊美无愁，尤其是一双狭长的桃花凤眼，销魂至极，只让看到他的人直呼妖孽。二人缓缓踏入海贝。 单从二人背影就已经让人觉得异常般配。香柳牵着小妖的手，转身面向众海妖、鲛人、海怪等，齐齐低伏头颅，向妖王及妖后行礼。礼毕，所有的海妖都开始莺歌燕舞，为妖王的婚礼进行盛大的庆典。无数鱼群围绕在大海贝四周，色彩绚烂，缓缓游动，像是在为妖王的新婚献舞。 而后，蓝鲸鲛人齐齐鸣唱，歌声空灵悠扬，婉转动听。此刻，若是站在高空俯瞰海面，定能发现，在浩瀚无垠的大海深处，红灿灿的水下霞光之处，正进行着一场空前绝后的盛大婚礼。良久，海中妖王的婚礼庆典结束，海妖逐渐散去，只余白色大海被沐浴在海尾的霞光之中，静静等待主人的到来。 小妖精坐在戴帽床上，等待新郎的到来，娴静娇美，摄人心魂。香柳打发了众海怪，转身来到小妖身边，紧挨着她坐下，眼含爱意地看着她，娇沙喜帕下若隐若现的绝美容颜，感觉内心开始燥热起来。香柳轻轻揭开她头上的娇沙喜帕，喜帕下是如美玉般娇美的面容，美眸艳艳，弯似皎月，双唇不点赤。 异常勾魂摄魄，香柳看着小妖眼含春色，甚至羞涩的不敢看他，喉结滚动，内心如奔腾的洪涛早已躁动，一时情难自禁，直接搂过小妖的肩膀就动情的吻了上去。小妖清亮羞涩的眼眸愣了一瞬，也缓缓闭上眼，温柔回应。两人的唇瓣轻柔辗转，宛若两只在互相吸取花蜜的蝴蝶。亲吻片刻。 像柳父在小妖耳边，嗓音暗哑魅惑。小妖，你可知女鲛人向男鲛人索要贝壳房意味着什么？小妖莫地羞躁不已，纵然迟钝如他，这么暧昧动情的时刻，他又怎会猜不出？原来那夜的话，他不仅全都听到了，还记下了。又在这样特别的日子里，给了他这样的壮观的婚礼。再次想起那个激烈的吻，小妖只感觉浑身燥热起来。 想起自己竟还跟他索要贝壳房，他又羞得想钻到缝里去。见小妖羞得说不出话，向刘眼含灼灼爱意，又在他耳边动情说道：“因为那是他们的婚房。当初我说的时候，我爷也,也不知道啊。”小妖已经臊得脸通红，声音低如细纹。现在知道了，你也逃不掉了。向流浅笑，声音低沉诱惑，他在小妖的耳后轻轻落下一吻。 又凉又痒，惹得小妖一阵站栗。向柳像是极力隐忍般，声音暗哑低沉，气息灼热，在他耳边轻声问道：“可以吗？”小妖反应过来他问的话的含义，羞红了脸。他不是一个传统的人，至少这么多年的经历让他明白，两个人的真心比得上任何一种形式。更何况刚刚他们已然成婚。他娇羞的低声点头：“嗯。” 随即，小妖的唇就被香柳冰润的唇狠狠封住，狂风骤雨般的侵略便席卷而来。小妖如同浸染晨露的凤凰花，被他温柔且霸道的辗转吸尽了所有花蜜。向柳腰同昼线，两人所有衣衫转节间尽数脱落。香柳一手撑着床，一手扶着小妖细腻光滑的背，在丝丝缠绕间缓缓,缓躺下，白纱垂落，锁住无限春色。 大海贝也随着白沙内的交缠缓缓闭合，在艳丽的霞光中浅浅浮动。这一刻，石妖族的野性中干彻底释放。大海很美，温柔的浪潮不断叠起，一波推着一波。欲海很深，他们在彼此的牵引之中，陷入一次又一次的漩涡。清水镇上已结华灯依旧，热闹非凡。伸向内的暗影处。 五六个戴着恐怖面具的黑衣男子从各处聚到一起，互相看了看，摇摇头。其中一人手指一圈放到嘴里，搓嘴成哨，对着暗夜吹出一声哨响。一只海东青从夜空中飞来，黑衣男凝聚灵力，在空中书写“灵”字，瞬间变成纸卷起。他将纸放到海东青脚上的信筒内，轻拍海东青的背，海东青便扑棱着翅膀向高空飞去。